欢迎来到我的频道，今天给大家介绍多伦多第十届花草节。2023年5月21号在斯嘉宝商场外停车场举办了多伦多第十届花草节，从上午的10点到下午3点，主办方是加拿大园艺协会发起，家国无忧联合主办，还有其他一些商会参加，比如说山西同乡会、北京协会、四川同乡会等等。这样的活动为加拿大热爱生活的华人提供了一个认识植物、购买价格优惠的植物、互相交换花草的一个场所，还有一些园艺工具，这是番茄架，这里还有一些喷壶啊、花瓶啊，这些商家也在这里促销。这是一个阳光明媚的日子，我们穿越热闹的人群进入了花草节的现场。这里设有各种各样的摊位，展示了来自组织机构的销售点，让我们一起来看看吧。这是免费的菜苗赠送，人们排着长长的队伍领取菜苗和各种种子，主要的是莴笋菜苗，首先要在网上预定。让我们来看看这个热闹非凡的兰花市场吧。主要有文心兰和国兰。文心兰它是花市市场上最热门的品种，文心兰以其优雅的花型、迷人的花香和多样的颜色而受到人们的喜爱。摊位上陈列了一排排盛开的文心兰，吸引着前来购买的花卉爱好者，大家都仔细地欣赏每一株文心兰的细腻之美。你在浇肥吧？好漂亮啊！啊，那一棵好漂亮啊！对，太美了。这两个都香了，那两个都还……哦，闻一下好吗？可以。哦，闻一下。哇，这个。那确实有香味，有个糖的香味。但是这个也啊，你的闻闻，香吗？香香，哪个香一点呢？这个香一些，这个香一点。哎，对对。好像没有香味。有有。这个有香味，你闻。那个好闻一点吗？这个有个糖的香味，糖巧克力，巧克力香味哈，嗯。啊，很好，小钱，我看那个养不活，好漂亮啊！这个小钱一看25，25，这都是一样的价钱吗？这个好还是那个好？你喜欢香味的话就这个吧，那个没有香味的。这个是叫什么？卡特兰？那也是文心兰。文心兰。都是文心兰，那也是文心兰。对。我也买了一盆文心兰，那边还有国兰，价格大约40块钱。这里还有睡莲，睡莲是水生植物中的一员，它的花朵盛开在水面上，展示出优雅和宁静的美感。种植睡莲花苗可以为庭院和池塘带来一种别样的景观。这些是水上鸢尾花，也非常的美。我们再来看看牡丹的品种，这里的牡丹品种多样，还有珍贵的腊梅。人们在这里有机会认识到各种迷人的牡丹品种，市场上还展示了丰富多样的牡丹花朵，每一朵都展示出独自的花型、绚丽的颜色和细腻的纹路。叫啥名字啊？紫神，紫神，对，紫神，紫神牡丹，这个是什么呀？这个是腊梅。哎呀，腊
梅呀、啊，多少钱啊？这个99。哇，这个今年春天、明年春天都可以开花了。是室内的，不能室外。黄色花。黄色的腊梅。黄色花。这个在室内对吧？对。然后对对啊，这个是不是一样的？跟它？这个品种不一样，瘦子。瘦子。牡丹品种多样，可是它的价格也是非常昂贵的，尤其是独特美丽的牡丹，它的价格就非常的高。一般品种的牡丹大约80块钱，如果更好一些的牡丹，那就要上100块钱了。珍贵的腊梅也有出售，价格非凡，100块钱一株。腊梅是一种珍贵的花卉，以其花朵的芳香和多样的颜色而闻名。近年来，人们也非常的喜欢多肉植物，它有着各式各样的形态、颜色、纹理。一般常见的有仙人掌、龙舌兰、虎爪兰、石莲花。多肉植物在家居装饰中常用于盆栽、花坛、阳台花园以及盆景，为环境增添了独特的观赏价值。这个叫什么名字啊？这个啊叫什么名字？七彩树。七彩树。花草节现场的另一个亮点就是花草自由交换，人们搬来自己家中的准备好的花草、树木、菜苗互相交换，以低价出售。让我们一起来看看吧。主要的花卉有君子兰、荷包牡丹、睡莲、鸢尾花。金银花主要有树苗，有柠檬苗、无花果。无花果多少钱呢？20。菜苗除了辣椒、番茄、茄子以外，还有佛手瓜。这个是什么草？茭白，这是茭白。茭白，其实我们不认识很多人都不认识。对对对，这个因为别人都没有，所以。茭白是什么东西啊？怎么吃的茭味？不是东南生的吧？茭白啊，茭白是东南生的吗？东南生啊，但是我要教你们，必须跟着我一起种。然后明包括明年蒜苗，今年入冬都要浇，扫码、哦。我晚上讲，白天没工夫讲。那就太费时了哈。不费时，养活养活。我教就是要包活，包活。多伦多的花草节为加拿大的华人居民提供了多样的选择和便利，他们以各种花卉来进行交换，分享着自己的种植经验和心得。这种分享和交流的气氛让整个花草节充满活力。谢谢您的收看，期待下一次花草节的来临。